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Winder。 上周更新后，相信给不少前端玩家带来不少挑战乐趣，而有努力解主线任务都会遇到的烹饪问题，除了韩版讨论区查询以外，也可以透过该网址以及笑笑机器人查询你需要的资料。但因为资料没人去勘证，像是可能明明食材要四种，资料上却只有三种，所以在做之前最好还是看一下需求材料是否正确。然后各位如果解任务遇到黑剑士佣兵无法继续的问题，在这次4月15号韩版更新后才修正，让玩家可以到徽章商店中购买，目前台版就只能等待了。以及关于巴兰左下角的隐藏任务，后来我在韩版讨论区查询以后，发现这任务就是学习有关火龙钓竿的制作，所以各位有闲的话欢迎一起去捡垃圾。我自己推荐是在狐狸平原，鱼池种类较单纯也比较少，会比较容易完成该任务，欢迎各位一起挑战。那就快速来讲韩版不可 3.7 的第二次小更新。大部分就是上次影片中提到韩版未来更新的计划内容。新地图之前也提到过，其中奥丹城会有两种阵营怪，当其中一方阵营怪被击杀到一定数量，就会召唤出该阵营的 BOSS， 击杀后可获得地下城巴斯拉的入场券。透过击杀怪物、 BOSS 任务都会获取地区的造型服饰。地下城巴斯拉入场等级180等以上，跟现有的工会狩猎场有点像，依照角色等级分配到对应的层数，一样有2小时的入场限制，但不同的是必须透过入场券进场。击杀该城 BOSS 有机会获取装饰品，而当地下城怪物击杀超过10万时，会触发流浪商人，可使用蝴蝶、金币、工会或皇家徽章等购买服饰、家具等。饰品强化系统目前仅开放制作 T5 饰品强化到加10，会有额外的能力值，加5以上也可以使用继承功能了。钓鱼系统更新，透过鱼的大小不同获得不同的奖励。炼金系统更新，增加分解还原系统，可透过分解 T4 材料还原成魔水晶，一般分解时为2个，大成功时为4个。其他还有角色组队放宽到50等，等差掉落放宽，皇家券增加2张，雕刻品的回忆，隐藏任务更新并调整，新增始动、拉山、咆哮山谷，追加可获得武器造型的任务，贴图追加，这也是蛮天马行空的，很少看这游戏会更新这个项目，我应该是不会买啦。伤害防御计算调整，依照韩版讨论区的意思，就是减免伤害的上限值调整到 90%， 交易所可以一键领取退款了，等级上限开放，可能上次卖力更新台版内容。本次韩版新东西没想象多，大多是针对 bug 跟系统 UI 界面的调整。最后来讲讲最近几个韩版小事件，米尔坎事件，对，又被玩坏了。该活动推陈属于一次性奖励，但因为游戏设定装备可以转移，而有些玩家就会透过删除并再创角的方式重复领取奖励。以及目前爬到高层，远攻角色因为可以透过远距离优势降低通关难度，官方爸爸因为不开心就改了。总之，这事件在4月15号更新修正，并赔偿玩家1000蝴蝶。近期韩版讨论区又掀起讨论，而这次韩版讨论区所讨论的是已经被精致到堪称外挂等级的剧集。总之，最后官方甚至还发声明砸自己的脚，大意就是只要不直接影响或破坏游戏内容，现阶段都不会去限制玩家使用。而韩版玩家看到后也是黑人问号。总之，这把火会如何呢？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我是明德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